弟兄姐妹们平安，弟兄姐妹们平安，平安。起立一下。我们开始之前，我们来跟5位今天还没见过的人，我们来跟他说，很高兴看到你，我们跟他拍手。喜乐的阿们，哈利路亚！我们继续来拍手，来唱，来赞美我们的主。
天父来祷告。阿爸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我们赞美你。主啊，我们知道你是慈爱的，我们也知道你是有公义的，我们也知道你是圣洁的。主啊，求你带领我们，让我们在这世界上可以做你圣洁的子女，可以进入你的国度里，跟你一起享受你愉悦的宴席。主啊，我们再次谢谢你，谢谢你赐福给我，谢谢你看顾我，无论是何时何地，你都看顾我。主啊，我们再次谢谢你，求你继续的看顾我，也让我们可以继续的跟随你。我是奉主耶稣的名而求。所有保证冠冕，所有人民权利，你的名超乎万民之上，也是不安圣洁，让不要敬拜圣洁，我们高举。我
君王。圣洁，你永不改变。圣洁，圣洁到永远。我知道你是圣洁的，弟兄姐妹们，我们现在来把我们的手放在我们心上，我们来安静一下，我们安静听神对我们说的话，他赐给我们，我来享受他的同在，我们一起来继续敬拜他，我们来宣告他的名。我常常秘密，何等伟大的你，超乎万民之上。所有宝座冠冕，所有能力权柄引领，超乎万民之上。让我穹苍秘密，何等伟大的你，超乎万民之上。所有宝座冠冕，所有能力权柄引领，超乎万民之上。举起我的手，让我穹苍秘密，何等伟大的你，超乎万民之上。我的宝座，所有宝座冠冕，所有能力权柄引领，超乎万民之上。圣洁，你永不改变。
直到永远。哈利路亚！我们把荣耀归给我们的主，我们拍手。